只深浅的这么往前硬躺，只怕得吃大苦头。我且把你变为一只金蝉，你可顺着前面的火光探一探这山中的虚实。小庙还有诸多神奇妙用，日后你自会明白。黑风山的后山重地藏着不少秘密，想四处探探的话，务必留神金蝉的存续时间。说了真巧，无迷路之地，小神自会暗中指点，放心去吧。来朝贡的，把东西留下。
来者何人？敢来此处扰我清修？又是只猴子。施主，不如放下棍棒，也同我学点佛法，如何？是长得像了点儿。是我多虑了，只是长得像了点儿。是我多虑了，只是长得像了点儿。是我多虑了，只长得像了点儿。佛法无边，佛度无缘。哪里都有猴子。
你，莫非就是大王说的那个天命？你这猴儿，顽性不改。这下不妙，都知道你闯进来了。这钟声洪亮清朗，惊动了这儿的妖精。再往前走，可要万万小心。